会提升，然后客户会满意，客户满意结果是什么？公司利润会增加，公司利润增加，结果呢？大家都高兴了，因为公司赚钱，所以执行得到最大的好处是，大家都 happy 啊。所以要不要执行得到？要，但是执行得到的时候，先预期开发部门的速度会下降。所有的书都没有讲，到开始执行，速度会下降，但是几乎所有的书上面都有solution，如何解决这个问题。Open Handbook 这本书我课文看进来了，它造成第8章它有讲怎么样让速度才回来。好，这本书要算吗？所有现场书都要算。没问题，这场对了，这是第一场，一定会的。好。上大多数，这是一定的。如果你每个礼拜都做一次 open space， 你会得到什么？你这个礼拜如果跟会得到一个解答。如果你每天都做一次 open space， 你会怎么样？成长快速，你的问题不断的做分析、思考，不一定你会得到答案，但是你会成长。好，所以以后参加对，尽量不要漏掉你可以带着你的问题来。那等一下结束的时候，大家可以去看对面墙上那些讨论的议题跟他的结论。好，我们开始今天的课程。当我谈到度量的意思，表示它是一个明确的让数据的东西。当我谈到衡量这个字，代表这件事情可能很难去度量，但是可以用红黄绿灯，那就是3方式，或者是它可以用4分法 A B C D， 那就是20。如果你用20的话，就是20、40、60、分法。那些不能衡量的东西，实际上都是可以衡量。OK， 这很有意思啊。听完。第二点呢，要谈的是2017年的时候，在意大利有个年轻的工程师提出一个方法，叫做度量区的开发。这个已经很可怕。我的脑筋里忽然间就想到，什么叫做 KPI？ 好可怕，就是 KPI 开发嘛，这是一件很可怕的事啊。所以我马上提出来一个，请把你的度量融入你的工作流程，不要让它变成是一种独立的事件。当你独立去度量一个东西，它叫做浪费；当你把它融入你的工作流程，它就不是浪费了，它变成指标。当你做度量的时候，一定要有指标，然后你可以诠释它。我会讲怎么做。第3点是有效的使用数据。因为太多主管搞不清楚数据的意义是什么。数据的意义是什么？所以在你开始使用数据以前，先弄清楚，数据是不会讲话的，是人在讲话，是你的脑袋在思考。如果你没有足够数据的素养，你会诠释错误。那不如没有数据哦，这是一件很可怕的事。最后要谈到一点，团队运作跟人工智慧的关系。好，先定义，什么样的餐厅你会一去再去？这个问题是什么样的餐厅你会一去再去？可是实际上你想想看，最在乎一去再去的是谁？是老板。老板，你先把你的问题改变角色去思考，老板会怎么想？他的想法是，怎么样改变我的餐厅，客户会一来再来？怎么样让客户不断的回流 ？OK， 他可能是想改变他们的服装，或者是改变摆盘，或者是改变菜色，他可能有各种方法，但是让数据讲话。你的问题通常不是第一个发生的，你的问题通常都有潜力。当你产生一个问题的时候，先去找先前的人的足迹，先了解一下过程。好，这是餐厅的
光临的几率哦。第一次光临一个餐厅，你觉得非常满意，你好喜欢这家餐厅，你一定会再去。结果你猜统计的结果是多少？40%，你可能会再去那家餐厅，不到50哦。好，第二次你去这家餐厅，你也满意的不得了，你觉得这家餐厅服务没有缺陷，对，那你会再去的几率呢？42%，实际上没什么增加。所以餐厅最重要的是什么？第3次很满意的情形之下，你会再去的几率，第4次以后70%以上。你抓住这个客户喽，这就是你永远的客户哦。但是这些数据都不是重点，重点在哪里？看到这些数据以后，解决方案才是重点。来，大家看一段影片。Somebody goes to a restaurant for the first time and has a full experience. Statistical likelihood of them visit about 40. They come back a second time and have a flawless experience. The statistical likelihood of a third visit is still about 42%. The third time they come, the statistical likelihood of a fourth visit is over 70%. So, you got to market to 3 visits, not 1. Visit 1, free rib dinner. You sit them down, put a red napkin on the table, not a white one. Identify them as a first-time customer, connect with them, and work to get them back a second time and the third time. Once they're there the third time, you own them. The red napkin thing is because in a fast casual environment, we're not hitting that table. Let me give you. Can I detail that more? Go ahead. Okay, so you put a red napkin at the table. Gary sits down, he's eating dinner. Now he's getting his free rib dinner. What his water costs him nothing. I know he's a first-time customer because he's got a red napkin. When he's leaving, the manager comes to the table, writes on the back of a business card, $5 off chicken. Did you like the ribs? Loved them. You gotta try my chicken. Come in for the chicken. Now I'm prompting a second visit, not with a printed coupon, a handwritten card. Now he comes in for the second visit, drops the business card on the table. Everybody knows this is a second visit because red napkin was the first visit. Second visit, you finish the meal, you go up and say, so how was the chicken? It was freaking great. Are you full? Totally stuffed, man. Next time you gotta try my cheesecake. Free piece of cheesecake. Now, 3 visits. Ribs cost me a piece of cheesecake. Oh, I thought a pizza flavored cheesecake. I was like, that's fucking brilliant. So the rib dinner cost me $5. The chicken was a washout because it was a discount. That's right. The cheesecake is $1.35. For about $6, you got 3 visits out of them with a 70% likelihood of a fourth. That's the way you market a restaurant with 4 walls open. 好，我们要结束在这里了，所以 solution 才是重点。可是你第一个感觉是什么？来，参加研讨会一定要坐在前面的，坐在后面的人是拿不到赠品的，是不是？所以我要送出第一个赠品。来，第一个感觉是什么？你只要举手，我什么时候会问问题？很多新同学不知道，我的习惯是，我提问题，你举手，你是不用回答的。可是这本书已经有了，是不是？你要哪一本？这本。这是我的习惯哦。你只要举手，你笑就可以了，从来不需要回答问题。现在你应该算桌上还有几本书，你还有几次举手的机会。注意，看到数据以后，解决方案还是重点。那些数据意义不大，在美国的餐厅跟在台湾的餐厅可能完全不同。然后你第一个想法会是，那新的客户都赚到了，那我是老客户呢？第4次、第5次我就亏本了。这一段你会有5分钟，我只放了3分钟，后面2分钟在讲什么？怎么样成就客户？这个意思是什么？你要做全盘的系统思维才是重点。OK， 数据不是重点哦，会讲话的是解决方案才是重点。来定义一下我们今天的解决衡量。世界上没有任何事物是不能被衡量的，
很有意思的一句话：所有看似无法量化的难题，实际上只要能够让你懂得比以前多一点，也就是减少不确定性，就是一项衡量的成功。不要直觉的跟我讲我的团队速度变慢，错误的讲话。你要讲数据变慢了多少 ？OK， 这才是重点。照例一开始的时候，我们要看一下专案的全貌长成什么样子。这是今天所有的投影片，保证不会讲完。OK，当你觉得你看见全貌的时候，实际上你还要再往后退一点，企图看得更少一点，然后这才是全貌哦。然后我把它拉出来，这才是全貌。什么时候决定你看见全貌了？当你看到你想要解决的问题边界出现的时候，你看到全貌。这里我想讲的是这个。一旦你把眼光注意到某一个焦点的时候，就再看不见全貌。所以专案之初，第一件事先看见 whole picture。当你专注在某一件事的时候，你的目标就模糊了。那你会问我看到全貌以后，接着要做什么？你要先知道你在哪里。各位要在公司推行 demo， 第一件事先知道你现在在哪里。怎么知道你在哪里呢？衡量它，让数据讲话。很多人都执行看板，但是却不知道看板上面的数据有多少。你看过你看板上明确的数据吗？注意哦，如果你的看板包括了业务部门，也就是需求，包括了开发部门，也就是开发的能力，包括了运维部门，你把它们total加起来，就是你企业的效能。这很有意思啊，所以你应该先知道你在哪里。这是我今天这堂课所参考的书籍。刚刚那句话不是我讲的，是道格拉斯讲的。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事物是不能衡量的。出自于这一本。刚刚这本书已经送过了。被 Martin Fowler 宣称是今年度最佳的书是这一本《Accelerate》。然后再来，我参考了度量跟工作中的分析，各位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好，今天会用倒叙的手法，我现在已经跳了到插 PS 里面去，所以今天会倒过来讲，因为每次都被刀骂，没有讲完，所以我把中文都讲一下。这是刚好在上海。旅行完对不对？结束的时候，学员问我一个问题，他说：“老师，你已经上完课了，但好像从头到尾都没有讲到如何度量的方法。那一堂课我讲的是看板驱动开发，意思是什么？看看板的资讯就够了，不要匆匆忙忙的去做度量，先知道你在哪里。结果他竟然问了这个问题，你们说可恶不可恶？那学员永远是对的，对不对？你可以骂学员吗？不行，你只能送书给学员。对这本书感兴趣的举手。好，这个麻烦。我错了，我刚答应这个送书的先生说尽量高于孩子，我修正。好，不要刻意的去做度量，尽量把你的度量留在你的工作流程里面。那工作流程里面在哪里呢？在你的数位看板里面。如果你后来没有去看一些数据的话，你不知道你有多少数据啊？看板上的资讯足够度量。OK， 这是很重要的一个动作。所以我今天先解决这个疑问，然后我来讲一下。我们公司有一个 data team 怎么做度量的？举一个范例给大家参考。好，很多部门的经理经常会有一些疑惑，就是有一些商业问题，他们要问，他就直接问：为什么我们拼命在做开发，但是你投入那么多东西做开发，你到底获得多少利润？这个听起来很难度量，对不对？丢给 data team 的做法，右边那一串
红色的是 data team 的做法，先把问题明确化，然后系统分析指标，得到指标以后，系统分析跟指标是混在一起的哦。你的公司如果有 data team， 你们就知道做 data 的最困难的是什么？自圆其说。我教他们的第一件事，如果这个指标你没办法解释清楚，就把它丢掉。这是经常发现的，因为他们少做了什么系统分析，因为系统分析跟指标是相对的。你对指标不能诠释，你对系统了解不够。你对系统了解不够，因为你没有去度量到正确的数据去描述这个系统的动作，然后取得数据以后，最后做说明。好，第一个我们取得指标，我们先把那个问题再明确化。企业的利润跟开发团队的效能有什么关系 ？OK， 这是一个好问题啊。我们每天拼命在开发东西，但是我们到底帮公司赚了多少钱？利润到底在哪里？听起来很难衡量。这是两个我找出来的指标，右边是企业的效能，案板上面 total 的工时除以 lead time， 你就得到企业的效能了，一点也不复杂。左边呢？企业的利润等于销售量乘以单价减去它的成本，没有错吧？但是你会跟我讲 ，TA 的利润有这么单纯吗？光销售量就有 A 产品、B 产品、C 产品，光单价就有折扣、优惠一大堆，光成本就你还扣掉你的房租，扣掉你变动的薪水，扣掉一大堆东西，没有这么复杂吗？破风。在你做度量度出指定指标，第一个动作简化，你必须把你的指标简化到一个境界，你才看得到全貌。因此，当你要做衡量的时候，第一件事看少一点，配合一点，看更全面一点，然后把那个指标跟公式简化，它简单化，你可以理解的时候，你的指标就可以解释了。如果你还留着那么多复杂的东西，你很难看到全貌。OK， 接下来团队会做的是系统分析一下利润跟开发团队的效能有什么差异。我先从开发效能起来。开发效能如果变好的话，客户满意度会增加；客户满意度增加的话，公司利润就会增加。所以这是 CLD 的摘光哦，很简单的逻辑分析。利润增加了以后，你就可以雇数量更好的员工，就是你可以投入更多的薪水，请更好的人来，然后开发效就会增长。你开发效能越好的时候，这是一个正向的循环。你就得到一个逻辑的很简单，开发的越好，利润就越多。把中间的 key point 是客户的满意度，就是客户为指标。好，我们来看一下，但是重点在这里，你有了这个逻辑分析图以后，你能讲什么？老实讲，逻辑分析图完全没有说服力，你必须截取你的数据，用数据来证明。最下面那一句话。投入28%的开发成本，你可以获得多少客户的满意度？然后呢，你的利润会创造多少？用数据来讲话，很多人很喜欢画那个希尔图一的图，然后把自己的逻辑走通了，但是他少了什么？用数据来证明它。当你画完那个图，右边这一段，你其实只有38抽象的逻辑分析。实际上，你还有78科学的证据你要去做，那是什么？收集数据。CLD 图是 J. Foster， 系统动力学之父所发明的。大家都忽略了 CLD 图做出来以后要做模拟的动作，那就是系统动力学来模拟怎么样的数据加进去会得到怎么样的结果，证明那个抽象的图形是对的。OK， 所以你的系统分析要用你的数据来证明它。但是整个的重点是在右边那个虚线的最下面才是重点。你度量之后，你要的是什么 ？solution。数据不能代表任何东西啊，数据只是跟你讲流动的过程是这个样子。
你要结果分析，然后得到那个 solution 才是重点，千万不要颠倒了。OK，这是我们公司 data team 所会做的动作。我们已经到了利润增加，然后花更多薪水给员工的时候，所以欢迎各位可以加入。这一段是广告。好，我们回来，我们测量的方式是这样的，我是 follow 卡耐基梅隆大学的一个做法。左边是它的做法，确定范围，定义程式，找到范围跟程式活动的摘要，就是系统分析那一段，然后实施过程，截取资料，然后做资料分析。那我们公司的做法是这样，外面提出问题，明确化问题，然后设定指标，找到公式，然后进行系统分析。系统分析完了以后，截取资料，然后最后一项想办法治理学说，这是很重要的。因为他听的人，他的名片都是科学家，近代科学家最难的就是自圆其说。所以一定要做系统分析。OK， 好，我们这一段讲完了，我们看还有什么东西可以带一下来量化你sprint的目标。你们做sprint的时候，目标有明确化吗？你有去度量它吗？你第一句话会回我，来，你第一句话回我什么？试一下，角落那位，我错了，我应该找女性才对，男性不要举手啊，女性。等一下，中午有一个签书会哦，签完书的时候，你拿到书，你要我签名就过来。OK， 必须强调，我的视频很漂亮。那位举手，谢谢。哇，今天的运动量是够，谢谢。你们做sprint的时候有定目标，一定的，但是你对这个目标有做度量吗？我花了1年的时间去研究，怎么样让工程师可以看见商业目标，好难的。后来我发现这是光海。我们把优先顺序摆好以后，我们把它切割成塔，在 planning 的时候把它分出来。结果呢，工程师的眼里没有优先顺序，那只有什么？塔。工程师一天到晚都在完成塔，他认为他的使命就是把它做到最好。糟糕，看不见目标吗？如果你的企业工程师可以看到目标。你是幸福的，因为他们知道对和战，对不对？对的目标要出来啊！再问一个问题，你们sprint是不是把所有的优秀都全部做完，sprint才结束？错哦！如果工程师看到商业目标应该是做到70%、80%的时候，我们大概已经做完了，目标已经达成，为什么要把全部的所有做完？你可以迅速移到下一个目标。但是我很少看到这样的团队，很多这件事，所以你的目标怎么来设定，这是一个差距。你要量化你 sprint 的目标很简单，你的 sprint 目标定3个 key result 给他，你定3个 key result 代表什么？30%、三分法，红黄绿灯就解决这个问题了。你定4分法 ABCD。25，然后你定5个等级，20、40、60、80，你就切5份哦，一点都满。定你的 key result， 然后1分钟的时间问工程师 key result 我们完成多少？这里的范例是第一个0.7，第二个0.6，第三个1.0，加起来是除以3 0.76。你会跟我讲0.76没有达成目标啊？误会了，回去翻一下 OKR。如果定义 OKR 的要素是0.75是达成目标，你会觉得很像，可为什么0.75是达成目标？简单举个例子你就晓得了。跑100公尺的时候，如果你只跑到100公尺就结束，你永远不知道110会发生什么事啊。所以一般100公尺的选手都会设定跑到110啊，这样子他可以用最高的速度冲过去。再举一个例子。你的亚洲假设100公尺跑得很快，你是亚洲成绩第4名的，
记者访问你，你这一次的目标是多少？难道你会说铜牌吗？你会设定成金牌，但是我们心里会想，这是不可能的。可是你却有机会做超过你能力的事啊！这个目标太重要，因此这种设定目标的方法比 Scrum 还要敏捷。你问我，敏捷不是可以拯救这个世界吗？错哦。难道 DevOps 可以拯救这个世界吗？错哦。Intel 怎么起来的？Intel 是在敏捷之前就已经起来了。红片是它是用什么方法？OKR 的方法。对，不是只有敏捷可以拯救这个世界，有很多思维你可以跳脱这个范围去思考。看到你的问题的全貌，然后想想解决的方法，不一定是敏捷，也不一定是 DevOps。幸好我会通 DevOps 的事，没事。好。另一件事哈。刚刚讲 Sprint 解决的方法，我把它跟 Scrum 对照了一下，你看一下，你在你一开始 Sprint 的时候设定它的目标，然后呢，设定完目标以后定义 Key Result， 我的建议定3到5个 Key Result 就好了，也就是说33、20或者25就够了。然后如果你完成了以后，取它的值除下来，什么时候完成目标？7乘5达成目标，目的是什么？激励团队做到他们无法完成的事，所以他们到7成到8成，他就做得非常好了。如果你做到1整1，那就代表你设定的目标不够激励，所以它比 Scrum 还要 Scrum。右上角的 Key Result 就是0.7、0.3、1.0，团队加起来只有这样子，大概0.6几，还没有达到7。OKR 不是 KPI 哦。跟 KPI 一点关系都没有。如果你还没有用 OKR 来定义目标的话，那你的 Sprint 的明确度就不够，你就没有办法度量你的 Sprint 了。还是那句话，所有的事情都是可以衡量的。当你开始衡量的时候，请注意一件事：你需要的资料远远超过你想象的。这是 OKR 的神奇地方哦，你可以把它设计起来。我讲一下指标的重点。你的问题不像你想象的那么独特，很多人都已经发生过了。去找潜力，你拥有的资料比你想象的还要多一点。所以去看你看板的数据，如果你还没有去看过，你需要的资料少于你想象。你以为度量多那么复杂，你误会。你举手就可以拿到资料。第4个，当数据量取得新数据量，实际上是一件最简单的事，没有你想象的复杂。如果你还没有进去度量的世界，你还在跟我讲，我们公司开发的速度变慢，我到底变慢多少？这是一个重点，回答你自己这句话，然后解决方法，度量它。那不能度量的是衡量它。OK， 就是这样，没有很难哦。等一下我下去他就问爱情可不可以衡量？60岁的我警告一下。好，在公园里面，一个女的跟男的讲，假设昨天你爱我这么多，那你今天爱我多少？这个男的如果是工程师的话，他立刻算了一下，1个礼拜有7天，每天你都问我1次，所以增加7分之一。我今天爱你这么多，可是实际上这个女的想听的是什么？完全不需要思考，直接回答，这么多啊，对，他一定心满意足，满足客户的欲望就对了。好，这张图在讲数据分析可以给你什么？过去、现在、未来，解决什么讯息？你会发生什么事？正在发生什么事？会发生什么事？然后协助你的是洞察，对下面那个 column， 你可以看到什么事情是怎么发生的？那我最好的信号应该是什么？然后风险在哪里？这是你做衡量会得到的东西，会得到这些，所以你要看清楚。但是对与错还是在你哦。
这是解决的步骤。好，我们已经把尾巴讲完了，回去头。衡量的目的是减少不确定性，但不是消除不确定性，所以是减少，不消除。往往你没有能力消除不确定性。限制理论，高德拉特的限制理论跟你讲怎么实行 double。第一步找一个限制，第二步认清这个限制，第三步把这个限制解决掉，第四步确定你已经解决了这个限制，然后第五步回过头来再找下一个限制。没有一个系统会没有限制，它永远会存在限制。这就是限制理论精彩的地方。OK， 实行第一步是什么？控诉。那位女士，你举手非常好，符合你的要求。限制理论是解决最好的方法。当你在伤脑筋里的 CICD 怎么改善的时候，最简单的做法，找一个限制在哪，找最大的限制，然后把它极大化，然后解决它。这跟解决方法的过程一模一样，这样而且非常简单。我们来看一下这两张图画的是同一条线，你相信吗？黑色那条线会高起来到200米高的下去，但是右边这个却是一条平的。但是实际上，如果把度量的单位拉出来，你就会说这两个是同一条线。所以我们度量的时候，先确定你的单位会有这么大的差异，确定你的范围。如果你范围没有确定，你会错得很惨你会实际上看不出来这是两条一模一样的线。OK， 什么样的指标是好的度量呢？可以比较，一定要可以比较。第二个简单易懂，我讲出来以后大家都记住，而且记一辈子。第三个它是一个比率，可以做比较。第四，然后改变你的行为如果这个指标不能改变你的行为，看看就好，不需要思考。会去。如果他对你的行为有改变，这个指标是有意义的。达到他的所以他会讲话的人呢，对数据的诠释还是可怕。我只剩下10分钟，我跳到最重要的那一段。这样子我就不会被骂，从头到尾就没有讲到度量。实际上前一段是一个梗但是我们没机会看这个梗，这是一个梗，回去以后大家欣赏。好。如何度量一个企业的效能？简单2句话就可以讲完了。你会跟我讲，现实有这么简单吗？一点都不难。把产品交付的时间跟你total的工作时间一除，你得到这个企业的效能。这是一个简约的公式，这个公式叫做什么 ？Litter's Law。Litter's Law 是什么？看板方法最基础的一个公式。看板方法是什么呢？看我的书可以得到。整个看板方法就在讲Litter's Law，一点都不难如果你还没有买我的书，那就不要买了。OK， 中午有一个签书会来送，看起来只剩下1本，对不对？但是实际上我这里有签名，还有这么多本。这是我担心我的签书会没有版权。你不晓得张三妹一出新歌要先买版权，让他自己的吗？这是我跟他学。这张实际上是蛮好。有人主讲的是对的。实际上，一个企业的效能没有这么简单。我们把看板展开了，整个的价值流有需求出来，然后开发，然后再运维你要把它total加起来。每个都有自己的 lead time， 自己去定义。通常我的定义是开单，工作单开出来以后开始计时 ，lead time 从这里开始算起。把它放大一点。我会用一个企业的商业行为跟一个企业开发的工程的行为来做区分然后试图画一个看板，大家欣赏一下。首先我会确定问题的模式，它是需求看板。然后解决方案呢，它是开发看板跟运维看板。
这个是来自于 DevOps 之父 Patrick， 他一再的要求我，所有的看板应该摆在一起，即使你把它分开来，当你做决策的时候，你必须把它们合在一起，否则你执行的就不是 DevOps。所以他的意思是说，不要片面去看某一个看板，你要看到全面。从需求一直到运维，一直到整个的结束一个循环，这才是一个看板。我们来看需求看板就好了。需求看板的上方是创意 ，OKR 是定义你的目标，得到的是你的用户故事，得到解决方案。需求的价值是最前面的一段。这边我列出了4大指标。第一个交付的时间，其实 DevOps 交付时间会变快，这是最大的价值。但是你开发的效率会下降。为什么？程式写的程式越多，维护的任务就越大。那你怎么知道什么时候你应该改变你的程式呢？你用Refactor可以延迟你的生命，但是你用重写，你可以reset整个维护的作业。重写是一件老板最害怕的事。对不对？那有些老板更害怕重构，因为你重构多了，你只可能延长你的 application life cycle 10%，你的热度会越来越大，所以你必须在适当的时候 reset 它。可能你的 application life cycle 是1年，可能是2年，也可能是3年，你自己去定义你的产品，时间到了重洗，这样子你的热度归零，否则程式写越多，维护的任务永远会变大，这是绝对的。Refactor 只能延伸你的，但是解决方法是开始做度量。你如果不度量，都是在做猜测，你不是在解题。所以开始做度量，系统分析，找到指标，设定你的目标，度量出来后，全是你的指标，你会得到。这4个数据被上面的那本书指定为代表一个企业效率最好的4个指标，我在这里highlight。你拿到PowerPoint的时候会更仔细的解释。交付的时间，后面的工时注意得到交付时间了。部署的评数，你成功交付的次数是多少？然后变更失败率跟 TTF。再看你交付的品质，然后平均你出现一个恢复的时间多少？这4个指标决定企业的效率。还有更明确的东西哦。这里更仔细说一下，但是我最想说的是最下面那一行。最下面那一行你们看得见吗？保证最后面的人看不见。所以上一本书给最后面的，后面那位红色衣服的，但是我好像认识他，送给自己的人是不对的。返工指标，注意一件事，你在看板的时候移动一张 task， 你每移动一张 task 的时候，注意这张 task 的 definition 到哪里。返工的指标是发生在你每移动一格的过程当中，你做的不踏实90%，你做的很糟糕60%，那你拖的效率怎么会好呢？你产生一个 bug， 你整个必须回来重新去解决，所以这个是返工指标最可怕的杀手。所以追求品质永远是对的哦。永远是对的。返工指标发生在看板上每一个它的移动的地方，给你一个返工指标，你就会知道你的工程是做得好还是不好。刚刚的4大指标把它对应到一个企业转型是否成功，你用它来度量我们转型到底是成功还是失败。右边2个属于敏捷性的。部署的频率越高，客户满意度越高。变更交付的周期越快，这是属于敏捷性。右边这2个是稳定性的指标，你变更的失败率尽量的减少。你问题平均解决的时间，你越快，你的品质越高。这是4个企业必须不断去追求的效率。这都是来自于哪本书？Accelerate 下面那本。被Martin Fowler定为今年度最好的一本书。其实他是讲说今年度最好的第2本书是什么？你们知道最好第2本书是什么吗？因为Martin Fowler又写了一次他的
如果他65岁还写书的，你要不要买？你放心，我不会写，不会写。65岁以上的讲的话，能相信。OK， 刚刚的数据来自于2017的特辑，那本书就在描述这个地方我只想诠释一个地方。Table 讲的是优先的等级，你如果到1000就能解决问题，是在最高等级。但是你问我最高等级又有什么稀奇？大家在比 deploy 的速度，一天可以 deploy 10次、100次、1000次、10000次，意义不大。但是真正的意义在哪里呢？满足你的客户才是你的意义。你的客户可能只要1次到2次，因此 Facebook 几次，一天 deploy 2次。我不晓得他的策略有没有更改。2年前我听 Facebook 的演讲，只 deploy 2次。这张图最重要的是右下角那个红色的图形，他跟你讲最低的等级是这样的，中等级你会持平，高等级你会上扬。你开发的越多，但是你deploy的速度竟然越好，客户的满意度越高，你就赚钱。但是那个分界线才是重点。注意中间那条线，我标了一个150，它叫做邓巴数字，或者是你 Google 去摄取150原则是什么？当一个团队大到150人以上的时候，你在那个分界点呢，你再不把你的 DevOps 做好，回选看你会是哪一条曲线？所有人都想走上扬的曲线但是那是非常困难，很不容易克服。你可以看你现在在哪里。OK， 这是一个重点。你现在在哪里？这一段我也讲完了，但是我实际上时间已经到了。补述一下数据崇拜的时代，大家都要低头看数据，这是一个数据什么样很焦虑的世界。OK， 重点在哪里？你必须认识，你看到这个数据汇聚的定义在哪里？定义你的指标。定义你的指标怎么诠释？如果你不能自圆其说你的指标，那指标丢掉，对你一点用都没有，而且对你会有伤害。怎么样对你的指标诠释很清楚呢？做系统分析。怎么样做系统分析呢？截取资料，让资料去支撑你的系统分析是对的。整个的重点在这里。我还有5本书要上，还没有我的书的麻烦。右边那位女士，中午的时候我右边那位小姐，是，好，谢谢，黄色衣服，这本书已经发行这么多年，是，你竟然还没有买我的书，可是不应该赠送给你们。自己的人把手放下，绝对不是给自己的，那个不是已经有了，你没有，白色这个，好，最后一本，最后那位，把它站起，最后那位，好，给了。另外一个就是我觉得挺可挺的，我等下会拿过去。好的，这是一个数据崇拜的时代，我的时间已经结束，但是应该谈一下，我们太依赖数据了。我讲的蛮重要的，一样数据，但是请正确的使用，不要依赖数据。图就我们跑步的时候跑得很愉快，后来我们跑步的时候，我忘了带手表，没有办法计时，我就不跑步。跟着。注意，当你开始在计算数据、做数据分析的时候，注意了解原本的目标是什么。follow你原本的目标来做，千万不要为了杜撰数据而做数据分析，那就没有意义了。好，谢谢，今天讲到这里。